爱犬胖胖不见了，帅气警暖心巡回遭咬伤。这只叫胖胖的松狮犬实在太调皮，趁家里铁门没关好偷跑出去溜达，主人发现爱犬不见了，心急如焚，立刻PO脸书社团求救。这是我家胖胖，23号下午从住家离开后就没回家，拜托有看到的狮友们跟我联系，狗狗有癫痫需按时服药，拜托大家帮忙。到了晚上还在逛大街的胖胖刚好被巡逻员警看到，刚好巡逻员警是社团成员，刚好认出胖胖就是走失的狗狗。员警想带他回派出所，却被胖胖咬伤，不过员警没再怕，忍着痛连哄带骗松懈胖胖心房。主人接到通知赶来派出所，胖胖看到主人好开心，抱着他摇尾巴。胖胖走失记和平落幕，拍一张照纪念一下吧。突发中心，别再乱跑啦，报道。